重庆森林不是传统爱情片，而像一封写给90年代香港的情书。电影分成2段故事，2个警察都刚刚失恋，一个用罐头计算爱情期限，一个在快餐店和神秘女孩之间等待新的心跳。警察223被女友阿妹抛下后，开始每天买5月1号到期的凤梨罐头。他告诉自己，只要吃满30罐，爱情就算真正过期。这个设定看起来荒诞，其实很准确。失恋的人总想给痛苦设一个日期，好让自己相信明天会好。另一边，戴墨镜的金发女人卷入毒品交易。她穿梭在重庆大厦、街巷和人群里，看起来冷酷，其实一直在逃。223和她的相遇不是命中注定的浪漫，更像2个孤独的人在同一晚短暂靠近。223陪着金发女人度过1个夜晚，他以为自己遇见新的可能，结果对方只是太累，需要睡一觉。第2天他离开，只给他留下生日快乐。王家卫最动人的地方，就是把没有结果的相遇拍得像一场温柔的告别。第2个故事里，警察663也被空姐女友抛下，他把悲伤投射到毛巾、肥皂和玩具上，好像整个房间都在陪他失恋。电影用很轻的语气拍很重的孤独，让观众笑着笑着就明白，他其实还没放下。快餐店女孩阿飞喜欢上663，拿到钥匙后偷偷进他家，换罐头、换毛巾、换音乐，也一点点换掉他失恋后的停滞。他不是用告白打动他，而是用一连串小动作让他的生活重新流动起来。阿飞总听 California Dreamin' 像是在香港街头做一个远方的梦。663终于察觉他的心意，可他却选择离开去加州。2个人差一点就对上频率，却又因为犹豫和害怕错过了当下。多年后阿飞回来，663也不再困在原来的失恋里。他们没有宏大的誓言，只有一句像玩笑一样的选择。电影真正想说的是，城市在拥挤，人还是会孤独，但只要愿意继续走，总会有人在某个转角让你重新开始。